陪你来读苏东坡。你好，我是伊若芬。今天要为你介绍的是苏东坡生前最后几天和一位僧人净山寺维林长老往来的书信和诗篇。北宋哲宗元符三年，公元1100年六月，苏东坡被赦免，离开了海南儋州，北返中原。他渡海到广东，第二年正月渡过梅岭，前往江西。苏东坡考虑他终老定居的地方，包括和弟弟苏辙同在颍昌，也就是河南许昌。最后他决定住在毗陵，也就是江苏常州。岭南和海南的七年劳顿生活摧残了苏东坡的健康。在常州，他寓居于孙氏馆。公元1101年农历七月中旬，苏东坡的热毒病症加剧了。七月十八日，他知道自己不久于人世，将三个儿子叫到病床前，交代了后事。他说：“无生无恶，死必不坠。”意思是这辈子没有做过坏事，死后一定不会下地狱。七月二十三日，东坡睡醒，看到维林长老留下来的名片，知道他冒着酷热的天气前来探病，于是写信邀请维林长老夜凉时分再来。他说：“某卧病五十日，日已增剧，已颓然殆尽矣。两日始微有生意，亦未可避也。”嗜睡觉，忽见次字，惊叹久之，蜀读如此，岂其年者出山屡次时也？不审病来年时何如？某服行不过数步，亦不能久坐，老师能相对卧谈少顷否？即告晚凉，更一访，备甚不谨。维林长老有常州问东坡集诗：“扁舟驾兰陵，自诺旧风日。君家有天人，熊熊为摩诘。我口吞文书，千里来问疾。若以墨相酬，露柱皆笑出。”东坡贺韵写答净山林长老：“与君皆丙子，各以三万日，一日一千计，殿亡哪容节？大患原有身，无身则无疾。平生笑罗时，神咒真浪除。”七月二十六日，苏东坡的病情更加严重，他写了给维林长老的绝笔信：“某临海万里不死，而归宿田里，遂有不起之忧，岂非命也福？然死生亦系故耳，无足道者，唯为佛法，为众生自重。”两天以后，苏东坡去世，那天是农历七月二十八日，公元1101年
8月24日。一般说东坡享年66岁，其实还不到65岁。隔年，苏辙依照东坡的遗嘱，将东坡和他的第二任妻子王润之合葬于汝州夹城县钓台乡上瑞里，也就是河南省平顶山市夹县小峨眉山，现在这个地方叫做三苏坟。我是伊若芬，陪你来读苏东坡。